好，我们继续来看。那经文说啊，那这里主要啊，其实就是分四段啊，言有言无啊，然后后面是啊，就是一般佛陀在说我自知自觉如是，那么世间的智者有这样说的，那我也认同啊。他重点不是在标榜自己，他只是在显明真理啊，他不是在显扬自己。啊，他在显明真理啊，那么所以啊，这个是世间智者啊，那佛陀也是其中一个啊，他认同他所知所见的，我自知自见嘛，啊，佛陀说我自知自见。那么如果有人也这样看见了啊，比如说这个是木莲啊，那么也知道人也说这个是木莲，那我也是认可的，我认可他说的。啊，我们只是在说明这个事项的真理，我自知自见，那么跟世间智者一样，言有言无，那么是如此自见世间的人啊，那么佛陀也是其中一个。那么讲这个诸受是苦，讲这个诸行无常啊，那就是讲这个所谓的世间世间法啊，在世间的这个五蕴无常是苦变异法啊，这个世间法其实就是这个世间是五蕴世间啊，那么它是苦的，那么它是无常的，它是不断在生灭的，变异法有为法，它不是不断在变异的。那么我们是如实之见的人，那么一切如实之见的人都这样说，我也这样说，一切如实之见的人都这样说，所有知道这朵花叫做木莲的人都说啊，木莲花木莲花，我也这样说啊。但是如果有人硬要说它是菊花啊，说它是玫瑰花，那么还跟我辩，那也不是我的过失啊，啊，并不是我说木莲花惹恼了他，并不是他说玫瑰花，难道我说木莲花要反驳他？不是，我只是说出事实而已啊！啊，其实他是在说这个意思啊。那有时候我们在跟人，有时候也是这样啊。有时候我们就我们所知道、所理解的来说，但是那个人会觉得啊，我们说的不合他的意或不顺他的意啊。那么我们不是要违反他的意思来说，我们是顺于真理来说啊。其实但有可能我们说的不对，那也有可能啊。但是不知不见世间愚者，不知不见世间真相的人啊，佛法叫他盲无目者，不知不见而与我证，意思就是他要来硬要来说与我证嘛啊，但是我不跟他证，那我有什么办法呢？这个第一个不是我的过失啊，不是我的过失，因为我只是讲出事实真相而已啊啊。那么就是就好像说，哎，我过午不食，那我只是训练我自己而已啊，那我又没有伤害你，我有什么过失？对不对？我没有什么过失啊，类似像这样。那么如果他硬要跟我争，如果他一直要跟我争，我与彼人其如之何？他接下来说，那么他不知不见而与我争，这个不是第一个，这个不是我的错，所以我也不用挂在心上嘛，对不对？我不用，不是我的错，所以我也不会因为他一直要与我争，我就觉得心里面啊有一点就是不舒服。我是说，或者是说，那么明明你不对啊，你不用特别这样嘛，啊，那有时候你会觉得啊，白白薄也没我你个哦啊，有时候我们会这样，就有时候会气死，但是你不需要嘛，常常会有这种事的，真的。我明明都不安，你白白薄也没我你个哦。啊，你硬拗硬拗，有时候我们会很气，但是啊，世间以我正，有时候想起来这两句话很好用，常常背，常常背，啊，世间以我正，我不与世间正，啊，那么所以我与彼人其如之何？如果他硬要一直这样，硬要这样，那我也没办法他，因为我没有办法把他转过来嘛，但是我不随他转，我没有办法摄受他，转变他，我也不被他摄受。我也不随他转啊，那这样就好了。就是说，第一个，这个不是我的过失；第二个，我对这个人也没办法，其如之何？我能拿他怎么办呢？他一直要来跟我辩，一直要来说我，那我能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不与他争啊，就这样啊。啊，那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学习啊，老实讲啊。那这个，因为我们常常会遇到这样的事、这样的人啊，那么真的是。啊，那有时候我们叫做有理说不清了啊。好，我们在150经也是这样啊。
我们这个是149经，看150经。啊，有这么一天啊，那么佛在七眼金色，这个时候世尊跟比丘讲：世人为卑下业，种种求财活命而得居物。啊，那世人皆知，如世人之所知，我亦如是知。所以者，莫令我异于世人，意思也是一样啊。就是说，我们讲的其实就是随顺世间啊，这个叫世间希谈嘛。那么你要有钱，你做种种的事业啊，为了赚钱，那赚钱可以过好生活啊，然后是说过很好的生活，那这本来就是世间的理，世间的理就是世间的道理嘛。那我们也不会说啊，你不用赚钱就有啊，或是你只要好好啊学佛你就有钱，没有，你要世间过生活本来就这样嘛啊，所以这个是世间的人都知道啊，它是一个理嘛啊，你就是勤劳，你就是用功啊，对，你就勤劳啊，那你就是这个量入为出啊，那么节俭，那么你就容易啊，或是你会做生意啊，就种种的事业啊，甚至你做一些比较劳苦的事啊，那么你可以赚很多钱啊，那么这个是世人之皆知的啊，那么我亦如是说，那么我也是这样想啊啊，叫你要孝顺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，不，这个是世间人讲的啊，那么我也是这么说的啊，那所以莫令我异于世人，我不是特别要反对这个世间，出世间不是要反对世间，出世间是在世间更上一层楼，而不是反对世间，不是的啊，不是否定世间啊，这个观念要知道，我们自己要上一层楼，不是要否定别人啊，不是的。他说诸比丘啊，他举一个例子说，佛陀说的话并不特别要异于世间啊，他不是特别要标榜自己，我们说他是显扬正理，不是显扬自己，显扬真理啊。啊，或是显明真理，显明真理，而不是显扬自己。那有时候我们是为了显扬自己，不是为了显扬真理，那这个要分清楚。啊，这有一点像，这有一点像孔子讲的“人人弘道，非道弘人”。啊，我们是在弘扬道理，而不是借着这种道理来怎么样，来让自己有名、得名闻利呀？啊，不是，不是借由这种道理，我能够讲中观，能够讲唯识，哦，来显扬自己很厉害啊？不是，不是以道弘人，是人人弘道。那我为了让自己看得更高级、更异于其他的人，更别人更优秀。啊，我特别讲那种别人不会讲的什么道理，借由我能够讲这个来显扬我自己，不是这样的。我之所以讲这个，只是为了告诉你真正的道理，啊，那这个不一样，我这个心态不一样，啊，就是说我们是为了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学习佛法也是这样，学习佛法最重要不是让我们看起来更比别人更优秀，不是的，而只是在让我们遇到。让我们能够认识道理，在遇到烦恼的时候我们不会痛苦。他基本上是这样，你这个道理没有弄清楚，你很容易本末倒置哦，啊，你很容易本末倒置，所以他是为了显明真理，啊，而不是为了显扬自己，啊，那 佛陀在说这些，他不是为了打击外道、伤害外道，他只是为了告诉那一些修学佛法的人，你要怎么样做才容易，才真正可以得到利益，啊，有益有利啊，那你那些没意义没利的，你不要特别去做那一些事，对你自己没利益啊。好，所以他这里讲啊，他在讲说，不要让我跟其他，我不会，世间希谈是这样嘛，随顺世间的语言说的嘛。啊，比如说我们说这个叫木莲，你硬要把它说啊，从此又名假，名字是假的嘛。今天我不把它叫木莲了，我把它叫玫瑰。那也不是你说了算了，世间就这样，如果你一开始就叫它玫瑰，那它就叫玫瑰就没关系嘛，
对对，那现在人家都以这个来称呼了，你还要应该要给他改过了，那来显示你独树一帜，那不需要，不需要啊。所以他说啊，譬如有一个器具啊，这个就是钵了，这个器具是钵啊，它有时候叫剑刺啊，就不同的声音了。比如说我们就钵，那台语叫做钵啊，客家也不知道怎么念啊，那英文又不一样啊，日文又不一样啊，就不同的声音了啊。那比如说我们叫苹果啊，英语叫 apple 啊，那又不一样啊啊，这个台语又叫捧个啊，啊有时候这个有时候叫令狗啊，好像日文的样子啊，我们这每个音不一样嘛。那你到日本去，你就要讲日本苹果的发音，你到美国去，你要讲美国苹果的发音，你对闽南人不懂国语的，你要讲台语的发音啊，那本来就这样啊，本来就这样啊。所以一样，世间人所知的、所认同的啊，我们就随顺说。所以佛法有一部分是世间稀谈的一部分啊，比如说讲须弥山，世间人认同最高的山就是须弥山，那佛就用须弥山来比喻。那么印度人比较熟悉的就是恒河，所以就用恒河沙来比喻。你不是说恒河沙哪有多，黄河的沙才多，啊，黄河沙比恒河沙多，真的啊。你说用黄河沙，啊，那你黄河沙谁知道啊？拜托啊！那你到中国来，当然用黄河沙可以比啊，对不对？啊，那这种东西其实就是这样，就是佛法里面有很多随顺世间的部分，就是世间稀谈嘛，啊。所以他说有一处的人啊，就是有这么一个地方的人啊，把这个钵叫做剑刺啊，也有些就叫做钵啊，有些叫做比比罗啊，有些叫做遮流，有些叫做皮喜多啊，有些叫做婆舍那，有些叫做萨劳啊，总共讲了七个名字，这个波有七个名字啊。那么印度有很多语言，印度是全世界语言最多的地方，啊，中国已经很多了，印度更多，印度是世界语言最多的地方啊。那么所以啊，到这个佛陀只是举七个名字而已啊，应该更多啊。那么如彼所说，我亦如是说啊，我在讲波的地方就讲波，讲剑刺的地方就讲剑刺，因为这样他们才听得懂啊，他们才知道我在讲什么啊。那么这个就是四无碍里面的词无碍了，啊，法意词乐说无碍，啊，有四无碍嘛。那么就是佛陀熟悉各地方的方言名词，所以他会随着那个地方的人来说，啊，四无碍嘛，说法的四无碍，有四无碍，四无碍。法、意、词，这个就是词无碍，啊，一个是乐说无碍，这个就是随俗方言，啊，善巧为说，随俗方言，啊，那么你能够运用，啊，各地的方言，那他因为你讲这样，他们才懂啊，啊，那比如说你来去搞恁。你如果去跟你的父母讲钵，他听不懂，你要跟他讲碗，啊，他就知道嘛。你跟他讲钵，他哪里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？你要讲碗啊，那差不多嘛，因为他就是蹭饭的器具嘛，只是不一样，形状不一样而已嘛。啊，就是随俗方言，随那个地方的啊习俗方言啊，善巧未说。那这个佛陀掌握了这样的技巧，那我们当然还没办法啊。比如说你国语要翻成台语啊，你就长的又有的翻了，那这个梵语要翻成中文啊，你又有的翻了，我告诉你不是那么善巧啊，因为你不晓得那个地方人怎么讲啊。好，那这里说到啊，他说啊，那如彼所知，我亦如是说，他们这样来称呼，那我就这样讲啊。比如说我们在这里啊，那讲马铃薯，那么大陆人讲土豆，所以你在这里买马铃薯，你去大陆你就要跟他讲我买土豆，可是土豆在这里又是花生啊，所以你在这里你说那土豆是花生啊，不是，那边人的土豆是马铃薯，所以你要买马铃薯，你要买马铃薯，你就说要买土豆啊，那这个就是你要随俗方言，你不说不对不对，这个不叫土豆，你去跟人家争那个有什么意思？你争那个没什么意思啊，你去大陆跟他讲你们错了，这个叫土，这个叫马铃薯，不叫土豆，土豆是花生。你说你是对还是错？
你是错的，因为人家就把这个叫做，人家就把这个叫做土豆，你就随顺他们，你不会说不对，我们在那里这个叫，这个土豆是花生，这个不叫土豆，这个叫马铃薯，你要改过来，那你说你这不是自己找麻烦吗？因为你就是不懂随俗方言啊，你不用特别标榜你才是对的，没有这个对的很难说，这个只是名假嘛，啊，名词上的。所以他说这个，所以者莫令我异于世人，因为言语只是要传播讯息，要沟通，他要告诉你道理，啊，能够让你明白。所以佛陀那个时代，那么有佛弟子认为要用梵文来弘法比较好，因为梵文比较高级，梵文比较高级啊。啊，佛陀说不行，语言是让人家明白的，你高级只是形式上的，你内心不明白有什么用啊？你是显得高级，语言没有高级低级的问题，只有明了不明了的问题啊。你有没有很能够善巧明了的表达你的意思，你说出来很高级，你自以为高级啊，可是人家不知道你讲什么啊，你那个有什么用？重点是你讲出来的话要让他明白啊。你说文言文比较高级，你练了一大堆文言文，人家不晓得啊，人家不晓得你在说什么，那也没有什么意义啊啊。那么你说你过来啊，你就要卖弄文言文而来，人家知道，人家听懂你在想什么。你过来就耳嘛耳来，你在说什么？我说耳数字，你快点过来，你不需要啊，而且看起来比较有学问高级，没有这种，不特别需要这样啊。那所以佛陀他在讲的是说，我们不会特别显示跟别人不一样啊，就他们所知道的，我跟他们讲啊。所以如彼所知，我亦如是说。所以者何？莫令我异于庶人、世人呢？啊，如是比丘啊，有世间世间法，我自觉，后面就都一样啊。那么为人分别演说，显示知见而说，就是如实知见而说了。那么世间盲无目者，不知不见啊。那么我其如之何啊？那么我又能怎么办呢？啊，那。就是说他的知见是不正确的，那么我并不是在否定他，我也不是为了否定他，但是我是在告诉大家正确的是什么，如此而已啊。那么所以他后面也是一样的，云何世间世间法，我自觉乃至不知不觉，就是说就分两段嘛，我自觉的跟凡夫不知智者自知自觉的如实知见，其实他就两段，如实智者如此之见，愚者不知不见啊，其实就这样啊。那么愚者不知不见会来跟智者怎么样啊争论，愚者不知不见会来跟智者争论啊，但智者不会去跟愚者争论，第一个又不是我的错啊，就他不知道，我没办法啊，那么他认为我错，那我要跟他讲你才是错，那没有意义啊，争到久也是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的，啊，那么我也无他奈何，他硬要说他对啊，就给他对吧，啊，就给他对啊，啊啊，我就记得我以前有一次跟一个比丘尼说，啊，因为他来问我嘛，我讲课完他来问我，他说法师你说这个不吃蒜头不是佛制的，可是楞严经有啊。我就说楞严经里面的所说的蒜头，他不是不蒜头而已，他不吃牛奶，不穿皮鞋，不吃不是跟动物有关的，他不受用 啊。我说楞严经里面说的不完全都是佛说的啊。他这样一听他就很火大了，他说你说楞严经不是佛说的，我说我不是这样讲，我说有部分他是随顺啊，有一些他是，其实他有一些是随顺婆罗门啊，随顺外道说的啊，但是当然他也不是完全是佛说的，就是他的道理啊是在摄受婆罗门或摄受外道的啊。然后他就说我是邪思邪见，比如说旃茶山的业报经，我们跟他讲说旃茶山那边那个旃茶木人那不是佛制的，那个明明是佛说的啊，你说你诽谤佛法、啊、那不是，就是说这个很明显在摄受一般世间的人，没有信心的人啊，对自己没有信心的人
啊，那么他用这样的方法射手，因为他自己不能做决定，自己不能做决定，对自己没信心，借由这个詹采木人让他升起信心，自己可以做决定。哪里知道他就依靠这个，以后他更不能做决定了，凡事都依靠这个木人。那这样就变成什么？未得其利先受其害了。他本来是要借由一次的詹采木人来让他有信心嘛，啊，就好像小孩子跌倒了啊，那这个父母啊去把他扶起来，结果他每次跌倒都要等父母把他扶起来，那这样就惨了啊。那这种就是观念是不对的。那如果我们这样讲的话，他们会有些人会认为啊，有些人会认为，那你再回谤佛法啊。那么我们的观念就是说，你说的不合乎佛法才真的是回谤佛法，就阿难讲的嘛。阿难在佛庙讲啊，真正回谤佛法的人都是讲相似佛法的人啊，法说非法，非法说法，这个才是真正回谤佛法的啊。那这个是阿难说，那什么是法，什么是非法啊，什么是合于佛法的，要合乎缘起嘛，合乎业报嘛，合乎缘起法则嘛，合乎业报理则嘛，合乎因果法则嘛，你这个都不合乎，那么怎么会合乎佛法呢？怎么会跟佛法相应呢？啊，那我们是不能说如实之见啊，但是我们是依着佛法的道理，觉得这样才是佛法的啊。但是有一些人他就没办法，他硬要说你是邪见啊，应该说你回谤大乘啊，应该说你迫害佛教啊，那我们有什么办法呢？对不对？啊，我们就是为了佛法宣扬佛法啊，为了帮助佛教，为了利益众生啊。那么但是他硬要说你祸乱众生啊，你毁谤佛教，你伤害佛法，那我又能怎么办呢？好吧，那你这样讲就这样讲吧，我还能怎么办？那你当我邪见，我就当我邪见吧。你是当我邪见，但是我会认为你是不如实之见啊。啊，那就这样，那没办法，世间人就这样啊。我们也不会说啊，你这个愚痴无闻，不是，我们只会说啊，世间人都是这样，那没办法啊。那像导师也是一样啊，我是还没有很有名啊，没有像导师这样，不然的话回谤会更多啊。那现在还像全部不让一个做 C 位，一个不那么差评啊，那没关系啊，所以导师那样就不行啊。你看多少人回谤啊，啊，佛陀当时也是这样啊，佛陀一出来说明真正解脱法是什么，哎呀，六师外道婆罗门，你看都特意来跟他踢馆的非常多啊，阿含经里面有啊，都刻意来跟他踢馆的。那就也没办法。好，那么这里是在讲啊，那么真正如法的人，其实他也不去争论这些事啊，他就是能够说明他说明了，说明不了啊，那也就不要说了啊。秀才遇到兵，你得要跟他讲理啊，有理说不清啊，啊，那要就不用说了啊。好，那这个阿含经里面也有讲到，所谓的正主要有两个。欲证跟见证啊，就是利益还有这个见解。欲证跟见证啊，证主要有两种，证根啊，证的根源啊，在后面啊，不知道哪一句我忘记了，不晓得。证根，证缘的根本，的根源根本，就是证论证受的根本啊。一个是欲，一个是见啊，最重要的就是观念上的。啊，那佛教会分部分派也是因为啊，那后来戒律里面啊就有七灭正法，比丘跟比丘也会啊沙门都会了，有七灭正法啊，有七种灭正法。那最后没有办法解决，就开会嘛，多数人服从少数人嘛，哈哈，就多数啊，少数人服从多数人啊。啊，那有些没办法，少数人也不服从，怎么样啊？大家真的不行啊，僧团里面很多啊，很常见的、啊，就怎么样啊？如草覆地，啊，就不要再管了，不要再讲这些事了、啊，啊，不要如草覆地，啊，这时间过了，草长起来了啊，盖住了没看见了，不要管了，不要管了，这件事不要再讲了，就大家都不要讲，也不要管了，就当作没这件事，那不然怎么办？要不然一直吵下去也没用啊，啊，吵到最后。吵到最后都不用修行了啊！
他争谁对谁错就好了，争到最后谁都不对，谁都不对，都不用修啊，这是最后一招了。最后一招是如草护地啊，当然之前能够开会解决，能够沟通，但是有时候再怎么沟通都沟通不好啊，再怎么样沟通都无效的时候啊，那么团体就是如草护地，个人就是什么莫病啊，莫病了啊，团体他就没办法嘛，他开会嘛，那基本上是少数服从，但是后来少数也不服从多数怎么办啊，就后来这件事两派争论不休，或几派争论就不要了，就如草覆地了，不要了。那个人的话啊，那么他不接受建议，不接受劝诫，也不接受处罚，什么他都不管你，都不要你啊，你不要管我，我不要管你，你奴莫说我若好若恶，我亦莫说你若好若恶，那你也不要说我，你也不要说我不对，我也不说你不对啊，那大家都不要讲，那不行啊，你怎么可以，我以前去结下的时候，那个道场也很有名，然后有一个比丘，然后他每次出去都不请假，因为出去要请假的嘛，啊，出去要请假的，那人家有时候那个道场要做结盟，少一个人都不行啊，那找不到人也很麻烦啊，啊，忽然间要做结盟怎么样，你全员要到，比较大的结盟全部人都要到，那你不到你要说谕啊，啊，你就是要请假。那有这个人请假啊，谁哦他请假出去，好，那知道，不然要不要全要到啊，比如说你要受酬，那要全部到啊，那少一个人那不行啊，啊，那后来那个比丘哈，那个比丘实在是也是啊，他有一点点白目了，而且有一点点好像头脑有一点问题，他每次请假都不讲，然后出去然后回来，他觉得哦我就出去一下子就回来了，干嘛还要这边请假，还要摆，还要啊，就很麻烦啊。然后所以他就每次摩托车骑了就出去了，出去就回来了啊。那有一次出去的比较久，然后刚好那一次有人来忏悔还怎么样，然后要大家还是要做结盟，刚好那一次不知道怎么样要做结盟，那哎，那么少一个人啊，那个人呢？哦，谁出去了？他在哪里？到处找不到他，到处找都找不到他啊。后来他回来了，哦，那个当家好生气哦。但是他知道他回来不跟当家讲，他马上自己锁进房间里面去，门关起来。那个当家一听说有人，那个智客就跟他讲他回来了嘛，啊，然后因为他一回来要讲，要大家做节目，当家就很生气，就敲他的门。他知道当家很生气，当家脾气也不太好，啊，就敲他的门。然后他就说你出来，他就说我不出来，你在有话在门外讲就好。他锁着，啊，男子汉大丈夫，说不出来就不出来。真的，我就在他旁边，啊，我住在他旁边那个房间，隔两间而已。然后因为他说话很大声嘛，那当家非常生气啊，就踹门呢，用脚踹门，踹很大力，然后说你给我出来，我说我不出来，你好好讲，你不要生气。我说气死了，他这样讲他更生气，他这样讲他更生气，现在好像是我不对是吗，他更生气，他踹门，那个门很厚啊，踹不开啊，踹到他脚痛，他更生气，他说你给我出来，他说我不出来，你好好讲，修行人不要这样，我他气死了。我在旁边看到也很好笑，哦，变成他本来是有道理人，变成没道理，你看吗，哦，但这种人实在是被他气死。然后他就说你给我出来，他说我不出来，你在外面讲，外面讲就好。然后他就说他里面就讲了，说你也不要管我，我也不要管你啊，我们哎，欸，你是注重，我是当家呢，什么你不要管我，我不要管你，我当家我就是要管理的人，你是注重，你凭什么管我，对不对，你说，他说你也不要管我，我也不要管你，你也不要讲我，我也不要讲你，哎，戒律里面就有这个啊，奴莫说谎，若好若恶，你如果你是当家，你看你会被他气死啊，我本来当家我就是要管理僧团的，什么你不要管我，不要管你，你不要讲我，不要讲你这个，你这个出去又不请假，你又不照规矩哦，快，真的那个当家跟着差一点吐血，那门又撞不开哦，他又不出来哦，他又不跟你讲哦，你每次跟他讲，他就很好气，很好的跟你，你很生气的跟他讲，他就很温柔的跟你讲，哎呀，不要生气，慢慢讲，你会被他气死哦，我在那边看到，我说。
我说如果是我的话，我真的也会被他气到吐血。但是这个人要怎么对峙呢？又没有钥匙，又门进不去哦。好，后来不知道怎么解决，我也不知道。后来不知道有没有被赶出去，我不知道啊。但是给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啊，那一年刚好去结下，遇到这个人哦，实在是好啊。我要讲到写的啊，这个预证跟见证啊，其实就是利益上的，就是利和不同捐的，利和不同同捐啊，就是说他在你的那种利益上不摆不平的，那这种是观念上的，这种是观念上的啊。那么主要的两个呢，其实就是欲贪，其实就是我见跟我爱了啊，根本上啊，就烦恼的根本其实就是这样嘛。我见跟我爱，其实讲起来都一样。好，所以佛法里面有一些面证法啊，到最后也没办法，就如朝覆地了啊，就这件事情，大家不要再讲它，不要再想它啊，那事情没有办法解决，那就不要解决了。为了解决事情，引发更多的事情。就是为了治好一个病，那生出七八种病，那倒不如不要啊，那留着那个病就好了，一个病就好了啊，解决一个病就好了啊。好，那这个是所谓的灭证啊。那佛当然没有这个证啊，但我们平常怎么学呢？其实我们平常遇见这种事情也很多了，就是遇见争论不休的时候。那么特别是你又觉得他明明不对啊，那或是你明明就没有这样啊，他一直争论你有，那么有时候你会很难解释，那么又解释不到，那你越解释他就会跟你讲，你看哦，心虚哦才会解释啊，那你不解释他就跟你讲，你看哦，默认哦，好，你真的是你急着想解释，他就觉得你心虚，一定是有。那你不解释，他就觉得你也是心虚，所以默认啊。那么反正他要认定你，你是很难跟他解释的，真的啊。所以我就说嘛，有一次我遇到有一个同学来问我，他跟我说某某人说你说怎么样怎么样，你做了什么什么什么。好，我就跟他讲没有，我来跟你求证。我就跟他讲没有这件事，我都不知道，我不可能去做那种事，说那种话。他就说，他跟我讲一句话，让我，因为他是跟我求证的嘛，我就跟他解释啊，没有这件事，其实我也不知道，我根本就不知道这件事。那么他说了一句话，让我也想了很久。他说，如果真的没有这件事，别人怎么会讲？哦，我说，我怎么知道他怎么会讲？你要去问他。但是你是来跟我求证有没有这件事，你要相信我啊。那你现在就是来说，来让我，你现在来问我，就是要我确定承认有这件事就是对了。我不承认就是我说谎就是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但是我没有跟他辩，我心里面在想啊，因为他讲这句话，我突然愣住了。你不是就是要问我有没有吗？我不是跟你讲答案没有吗？那你不相信还要我解释？如果没有，别人怎么会讲？那如果是你们，接下来要怎么回答？接下来你要怎么回答？如果没有这件事，那别人怎么会讲？啊，那你要怎么回答？我那当时不会回答呢。我哪里知道他怎么要讲？怎么会讲？你要去问他啊，不然你把他找过来跟我对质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当时我愣住了。老实讲，我不知道回答怎么回答问题呢。可是我心里面觉得。你问我，我跟你讲答案了，你不相信我，那你不要来问我嘛，你就不要问我，你就相信他，不要问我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问了你又不信，问了你又不相信，我你问我，我跟你讲了，你又不相信我讲的，那你就是相信他的话，你不相信当事者跟你讲的话，那你就相信他就好了，我也无妨啊，老实讲，我也无妨，那么你就跟他讲，但是。你不相信我，你又来问我求证，那你又不相信我，又来质疑我，又觉得我在对你说谎啊！哎呀，那这样
这样是双重伤害呢。第一重就是啊，你质疑我，然后你相信别人说我；第二种是你不相信我跟你解释的。我觉得这个是双重伤害呢。啊，不过我现在比较会想的啦，啊，你就是三重四重，我也不管你了，啊，那以前没有，以前就会觉得，人家白白不管你个哦，啊，我就觉得怎么会这样呢？会很生气啊，现在不会啊，现在生气是拿石头，别人给你石头，你拿石头来砸自己的脚嘛，对不对？别人给你一块石头，你给我石头干什么？啊，就拿砸自己的脚，干嘛呢？吃饱了太闲，啊，痛了又不是别人。不需要啊，后来你就会想啊，哎呀，不，没有关系的，那你给我石头就放在那里就好了啊，我拿那个石头来砸脚干什么？你一句话就像一个石头嘛，啊，我干嘛要拿来砸我自己的脚啊？不需要啊，那我也不用跟你，这我们讲嘛，就很好用嘛，世间与我证，我不与世间证啊，我跟佛学就好，跟佛学就好啊，那么这个也是很好用的。啊，我刚才要讲那个。啊，刚才要讲那个正道歌的啊，我忽然又想起来，啊，观恶眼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啊，不应善伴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啊，观恶眼是功德啊，前面是从他棒任他挥，啊，那这整个观恶眼是功德，这个没有水，啊，这个也很好用，你背起来哈，哦，一有境界就念出来，我告诉你，真的有用。以前我常常背啊，啊，观恶眼是功德啊，背正道歌背到很高兴啊，观恶眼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好像是这样啊，如果有背错的话，你们回去查一下啊，就知道。啊，稍微给他改过来就。不应善伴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啊，因为这种事常常发生啊，真的常常发生，不管你有名无名啊，都会发生。不应善伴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啊，后来你有这种观念的时候，事情多了你就觉得啊，我功夫越来越好，我的忍耐力越来越强，我的理解力越来越好，如理思维能力越来越强，啊，从哪里发现呢？从我面对境界的时候，那种堪忍力、那种理解力、那种安定力越来越好，啊，我就发现，哎呀，啊，你是我的善知识，让我理解我的程度到哪里。啊，当然你要善理解才不这样哦，不善理解你就是啊，心就随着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啊，那这个也给我很大的增长，哎，我就。了解了之后啊，慢慢，那对面对境界那种抗疫能力啊，抗，我们现在说要让身体健康，有抗病毒的能力，那我们要让心有智慧，有抗烦恼的能力，啊，基本上是这样啊。何表无生持忍力啊？那前面是从他棒任他飞啊，那其他的你可以不用背，这两个把它背起来。一有境界就拿来用，一有境界就拿来用，一有境界你就念这个正道歌的，啊，就永嘉大师的写的真好。我以前在福远啊，福远那个斜坡里面啊，我都念这个啊，啊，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啊，不除妄想不求真啊，就开始背，啊，然后常独行常独步那个是我一直念的啊，就是我中文都是一个人嘛，啊，然后又背这个啊，或是世祖的信心名。道道无难，唯险拣择，淡漠爱憎，动然明白啊，这个也很好用啊，啊，从他棒任他飞啊，就把它背起来啊，没有很长，那因为这个境界常常会有，那你把它背起来哈，那你可以从中获利，从他棒任他飞啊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就是说我们上次有讲嘛，就是别人回谤你，你第一个要在意的，第一个要注意的是你有没有像他讲的那个样子，第二个要在意的是你有没有像他那样去讲别人，你只要记住这两点就好，我告诉你，你慢慢境界增长啊，你的功德力就增长，那你就会发现真的是这样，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啊，因为他背起来顺了，
啊，像诗一样背起来顺，朗朗上口，所以你就比较好背。那比较好背，你记在心里面，那一有境界你就把它背出来，啊，把火烧天涂自平。我闻下士饮甘露，啊，有时候忽然间要想不起来啊，我闻下士饮甘露，啊，不过你熟了之后就比较不会，啊，要常常用。消融顿悟不思议，啊，就背这两个，把它背起来。啊，如果你背不起来，你就背一个就好了。啊，背一个，背这个都可以。要不然再背不起来，啊，你就背我不与世间证，世间就是先有世间与我证，先有世间与我证，然后你的反应就是我不与世间证。啊，为什么？我自知自见。啊，那么是这样的，因为我是与法相应，与佛相应，跟佛法相应，我不跟烦恼相应。为什么？我学佛的人要跟佛法相应。没有学佛的人可以跟世间烦恼相应，我学佛的人要跟出世间的智慧相应。那么起烦恼是没有智慧的，你也可以，你可以就背这一部经里面的那种概念。我要跟佛学习，我是佛弟子，我是佛弟子，是向佛学习的。那么世间与佛证，佛不与世间证，我跟佛学习，世间与我证，我不与世间证。啊，你也可以这样想。啊，不过这个背起来很好用啊。有时候我常常就一有境界我就背啊，就想啊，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平，啊，我饮下士饮甘露，啊，消融顿悟不思议，啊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应善棒起冤亲，何表无声吃人力。啊，背一背心情就舒缓很多了。就觉得跟永嘉大师啊，同一批孔出气了，啊，真的啊，这有效，真的有效啊！我是实际演练过来的哦，啊，真的啊！我告诉你们的很多都是我的经验的 啊，那真的就是很多东西是修行的经验来的。好，我们再往底下看啊，这个是149经跟150经，都是我不与世间证，世间与我证。好，我们看151经啊，后面那个论复杂一点啊，我们就不要看了啊。本来说要讲一下，那后面比较复杂啊。好，看这个151经啊。哦，那还有一个观念啊，可以讲啊。他说盖于这个无证这一部分啊，他说佛于世俗。啊，就世间人这样讲，我也这样讲，啊，这一部分佛于素食，世俗随顺世俗，但是虽然随顺世俗，它是为了影像圣意，啊，由随顺世俗影像圣意，就世间人这样称呼，我就这样称呼，但是由你所熟悉的来告诉你真相，啊，影像圣意。啊，就世俗地跟圣义地啊，啊，不依世俗地不得第一啊，其实像这样，真相真理，啊，世间的名相跟事实的真相啊。好，那这个那外道啊，这个是佛啊，外道或是世间人，就是愚痴无闻的人，那多数会跟佛陀争论的都是外道比较多了啊。那么外道，啊，他说外道于圣意不随顺佛啊，对于佛说的真相实相道理啊，他不随顺，他不认可于佛所说圣意啊，这个圣意是佛所说的圣意啊，佛影像的圣意啊，不随顺佛。啊，那
那执着于世俗，啊，执取于世俗，执于世俗，执于世间的道理，啊，他所知道的，啊，那么这个是啊，论里面啊稍微有说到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就这两部经啊做一个说明。好，我们看151经，啊，151经，他说有这么一天。我在奇缘精舍，这个时候世尊跟比丘讲，有五种种子，啊，就五种种子。那这五种种子，它是讲，就是一个叫做根种子，啊，由根生长的，啊，这个我们知道，啊，就是有一些它不是种子的概念，它就是有可以长成小树的，啊。那么类似，因为我们种子就是一颗然后从水果果实里面出来的嘛，但是它的意思就是它能够繁殖的啦，就是树木有五种繁殖方式啊，例如像这样啊，就是一个就是从根繁殖，一个是从茎啊，像我们像有些是从茎再长出一根啊，那么有些是从节枝节啊，有些就是所谓的自落种子啊。那么自落种子有一点像啊那一种落地生根那一种啊，在长在叶子上，然后成熟它自己掉下来，或是像鸢尾花那一种，也类似像这样，它从树那边长出一个，然后就掉下来啊。那么这种叫做自落种子。那第五种就是一般我们说的种子啊，就是那么果实里面啊那个果肉烂掉，然后种子，或是没有果肉啊，就是有很多种子。啊，长出种子，然后就随风飘啦，或者掉水里怎样？啊，其实它就是说树木繁殖的五种方式啊，就是它能够变成小树啊、小树苗啊的这种五种方式。那有这五种方式：根、茎、节、自落跟实啊。那么此五种子不断不坏不腐。断啊，坏腐都是说它啊烂掉了、坏掉了啊，那么或是说它被破坏、它烂了，就是它没办法繁殖了 啊，它没办法繁殖。那根被斩断了啊，它当然就也没办法啊。那么这个茎啊坏了、腐了，中风就是中空了啊，它中间在种子里面中空了，它没有，因为种子要发芽。它必须要里面有那一种油脂能量，所以大部分的种子都有油脂。那么它有能量，那里面被虫咬空了，或是它里面没有种子啊，它也没办法发啊，这中空，中风就中空啊。那么心手坚实啊，就是它不断不坏不腐不中风，相对的就是心手坚实啊，那就是这个。他说虽然不断不坏不腐不中风，他是心手坚实，教理讲可以，但是有地界而无水界啊，就是没有水，他还是要靠水啊，就是你有泥土啊，但是没有水啊，那种子也不生长增广啊。那么如果这个种子心手坚实啊，这种子放很久啊，它也失去那种发芽的功能，有时候也会啊，或是烂掉了坏掉了啊，它要发芽那个地方没有了啊，或是被虫吃掉了啊，反正种种了。那么这里心手坚实啊，那么是讲这个种子有发芽的，就是这个树根、树干、树叶，或是这些种子有发芽的功能啊，有增长的功能啊，所以心手坚实其实就是不断不坏、不腐、不中风。那么有水界而无地界，比种子亦不生长增广，就是。即使种子的功能是好的啊，种子的功能我们就讲种子就好啊，那种子的功能是好的，但是没有土有水也不行，有土没有水也不行，它还必须要有土有水，那么这种子才能够生长啊。那就好像啊，你种子只要有水就能够发芽了，可是你没有土，没有土它只能发芽，它不能一直长大，没办法啊，没办法。那有土它可以发芽长根，但是没有水后来真的枯死了也没办法啊，它就不能一直增长增广啊，增广就是一直长大了啊，那它
它不是要发芽而已，发芽它要叶子，它还要阳光啊，还要泥土，还要水分啊。它有些不用阳光啊，有些长不用阳光啊。那么他说，落笔种子，新熟坚实，不断不坏，不腐不中风，有地有水。那假设这一切条件都具足了，就是种子发芽的条件都具足了，那个这种子就可以怎么样生长增广啊？那他用这个来比喻什么？比喻我们的烦恼生长增广，生死生长增广，也是因缘具足啊。在比喻这个。好，因为时间到，我们先讲到这里，下午再继续讲。